在南京外国语学校今年被保送的进入清华和北大的29名学生当中呢，有一位特别引人关注，他就是今年夏天在网络上走红的奶茶美眉张泽天。她不仅是个清新脱俗的美少女，还是一位品学兼优的好学生。去年张泽天的一张手持奶茶的生活照在网上被疯传，她清纯美丽的模样让众多网友惊叹，并被冠以奶茶美眉的雅号。但是网络上除了被人赞叹美丽、优雅、文静、脱俗外，也有无聊的好事者 PS 她的照片，传播她的绯闻。张泽天曾一度很难过，不过他说幸好身边的家人和朋友给了他温暖和帮助。当时那段时间确实就感觉进入了人生的一个小低谷，网上对我有批评也有表扬，然后我自己觉得它是网络这个虚拟的世界，都跟我现实世界是完全没有关系的。生活中的张泽天很低调，他所在的学校给予了这个小女孩更多的人文关怀。在他保送成功之前，学校为他挡住了所有媒体的采访，而张泽天也首次透露，为了上一个理想的大学，他甚至拒绝了进入张艺谋执导的《山楂树之恋》剧组拍摄的机会。我当时刚好高二快要结束，然后马上要进入高三了，就学习很紧张，所以也没有多想就拒绝了。可是很多人都会很在乎当某女郎，但是我不在乎。老师说，张泽天属于那种做事很专心、学习效率很高的学生。在学习上这一块呢，也是在同龄人当中也是非常优秀，因为比如说因为我们统一的标准能够检测的话，那就是江苏省的这个小高考能拿了4A。除了学习成绩优异外，张泽天的体育也不错，高一时还曾获全国健美操比赛亚军，并获国家一级运动员称号。已经被保送进入清华大学的他告诉记者，他的理想是做一名像杨澜那样的成功女性，未来也不排除参加一些公益性的文娱活动。就像是我这个5月份的时候主持的那一次玉树的赈灾晚会一样，就是我觉得有意义的事情我会去参与。新闻直通车综合报道。